这只股票今天的换手率是接近6%，前两天也不差，这是一种很好的现象。同样的，我今天也买入了 mRNA，mRNA 它也是向上突破了第二道下降趋势线，这是第一道，这是第一道突破之后要有一个新的高点。然后连接这两点，这是第二道趋势线，它今天突破了第二道趋势线，我就在这里买进了380多，我也算到了它的第一阻力位，就是这个点484加上这个点360，然后的和除以二，它的第一阻力位是在这里422这里。看它能不能到这个点。mRNA 的股价也在沿着这条趋势线在运行。我给它画了一个上升趋势线，这个紫色的，这条趋势线也是被多次测试的，这一点，这两点，然后这一点，这一点，都是在上升。趋势线的上方，只要它的股价继续沿着这条上升趋势线上涨，只要它不跌破这个趋势线，就没事儿。我也是少买几只，观察一下，同样也给自己设一个止损线嘛，5%吧。还有就是。上周五我又重新买入了3倍做多的标普 UPRO，在星期五这里，其实，应该在星期四都应该买入了。当时我想比较稳妥一些，星期五买入的，它站在这个平行通道线上方往上涨的时候，我买入了124，这时候。也就是做个短线，其实当时可以不用出来了。我只是3倍做多的出来了，我2倍的 SSO 还有 QLD，就在里面就没有动。特别是当我们有时候比较忙的时候，比如说要去工作上班的时候，没时间盯盘，可以不用管它。做长线，只要看10周均线就可以了。今天我的持仓股都不错，NVIDIA 总是带来惊喜。唯一麻烦的是台积电，台积电最近在这个巨型这个区域里整理。在这里，我给它画了一个。上升扇形趋势线，在这里箭头指的这个地方，它股价跌破了第三道趋势线。你看，这是第一条趋势线，然后股价跌破第一条趋势线，然后又反弹，然后这又形成了第二个低点，然后第二条趋势线，这是第三条趋势线。在这里，其实做短线的就应该卖出的。我想着我是做长线，既然拿了那么长时间了，结果它又跌成这个样子了。在这里，今天虽然升了一点，也是超跌反弹，这里有个低九啊，它还在这整理，不知道还要整多长时间。股票的整理并不可怕。它必须得经过整理，它才能上涨，涨得让你拿得安心和放心。可怕的是整理完了之后，它是向上还是向下，选择方向的问题。如果它向下，股票只要跌破平台，那是很严重的事情。它跟跌破5天、10天均线不一样，那还有可能再重新站回10天均线啊。但是只要跌破平台，
那就直接下去80%出抄底算了。也就是说，它会从这个地方直接下跌20%往上。如果这个盘整的时间更长，那它这20%都少了，它至少也得25%甚至更多了。有一次，AMD 就是在这里跌破了这个整理区间。你看，从这个高点是94吧，它直接跌下去了20%。你看，这里是74吧，它正好是它的80%处。一般跌破平台，它就应该在大部分时间是在80%处抄底，就是说它会下跌20%，这是一个很常见的规律。台积电这个公司呢，最近也是在走背字儿，麻烦不断了。据说是又停水，什么又停电的，麻烦层出不穷啊！从今年2月份一直跌到现在了。下面来回答股友的问题：关于画平行通道线，首先。平行通道线是一种趋势线，它从现在的趋势来预测未来的股价变化，它适合于走势比较稳健或者比较有规律的股票。有的是上升趋势，有的是下降趋势，有的股票走势没有趋势，杂乱无章，它就不能画平行通道线，也不能画任何的趋势线，比如 WSB。炒作的那些股票，我们现在画一个下降的平行通道线，比如 wish 在这个 K 线图上，先点这个山形线，在这个 K 线图上选两个最低点，这两个低点的走势比较能反映这个股市的这个趋势的变化。选这两个点之后，往上面拉动这条线，这是第二，看到第二条线的标志就是这样，有一个圈圈，就是你光标所在的位置，它落下的地方就是第二条线的位置，覆盖尽可能多的高点和低点，是不是？然后把它松开，这是第二条线。至于其他的第三条线、第四条线、第五条线，它自动会出来的。我们只要定义好第一条线和第二条线放的位置就可以了。如果不合适，我们还可以调节这个第二条线的高度来调节整个平行通道线的高度。看，可以调动的。然后我们看。它覆盖了尽可能多点，多的高点和低点。这个低点，当然了，这个高点，这个高点。然后，股价在这里，通道线的这里得到了支撑，说明这个平行通道线是很有效的一个支撑线。第二个问题就是分析 BlackBerry。这只股票，我看的股票不多，但是正好这只股票我看过，所以我就来谈一下。BlackBerry 是加拿大的一家通信公司，主要产品是黑莓手机。黑莓手机具有独特的操作系统，它不同于安卓呀、Windows 这些操作系统。黑莓操作系统它有很高的保密性。这是它最大的技术优势。前一段时间就流传着说黑莓手机要和美国的电动车公司合作，在电动汽车上用它的操作系统，因为它的操作系统保密性能比较好。但是现在也
没有人在炒作这件事情了，不知道下来的进展如何。BlackBerry 它的走势也比较乱，它也没法画平行通道线，它顶多是能画这样一条这个紫色的单条上升趋势线，它的底部在不断的升高。我们看周线的话，它是这个样子的。都比较乱，我认为目前不是好的入场点。你现在虽然这涨了一点，进去有可能被套，它不是一个很好的入场点。我们看右边的筹码分布图，它这时候比较乱。它以前的两次拉升呢，都是 WSB 这些资金注入把它拉起来的，但是这一次呢？目前这个看这个筹码分布图的情况，它上面有很多套牢盘。你看，从有20的，有14以上、16、18的，这么多的套牢盘，庄家或者主力不会在这时候进入，他要因为他要注入大量的资金，他不会注入大量的资金，而仅仅是让上面的人解套跑路。他不会的，他一定要等上面这些套牢盘都割肉了，他才开始注入资金，才会拉升。你看上一次这个拉升在这里，在这里的时候，上面没有多少套牢盘的，他在右边的筹码分布，他成本密集区是在这里，8.3还有10.5，这一个区域吧，这时候他才能注入资金往上面拉升。可是，在这里呢，他一边拉升，上面的人解套了，一边在抛售，他根本就拉不上去啊。可以再等一些时间，等到这里的筹码分布图右边这个变成成本密集的样子，就像这个时候再埋伏进去，或者看这个量。现在从下面这个量这个图，它们几乎没有什么量了。它股价要涨，首先它要有量，在这里突然有量，这个量就是前5到7天的2到3倍吧，这都算很大的量了。两根大量是最好的，两根大量之后，基本上3到5天呢，它价格就会冲上去了。我们要观察量，这两根大量的间距呢，最好要隔几天，3、5天吧。以上的是我个人的看法。今天呢，我们聊了大盘和个股的关系，板块轮动、持股分析以及回答问题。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和关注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